希望可以一直加演下去，我也还想要带我的爸爸妈妈来看。他的感动力不仅没有消减，而且加深的非常的多。如果再演，不能够缺席。从今天开始，你要为自己而活，你要过得幸福，知道吗？一开始以为就是单纯的喜剧，但没有想到怎么有哭有笑。很多很感动的地方，因为我会一直想到我妈妈，眼泪就这样子啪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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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掉下来。我觉得最过瘾的是你可以看到几个重量级的演员他们之间的互相飙戏，非常的精彩，我一定会推荐我的朋友来看。而且我相信你们跟我一样会一看再看，一直看到很老很老的时候。这些年哦，如果没有你在妈身边，妈肯定是活不下去。哎呀，你们为什么要把我搞得像妈一样呢？